公主们，好久没吃爆爆猪了，你们有多久没吃咱家爆爆猪了？巨好吃，我的天呐，晶莹剔透的，像珍珠一样，每一个都有爆破感，它里面是马蹄的哈，沙沙的口感。喜欢原味的去拍白色，喜欢那个粉嫩的，颜值巨高的去拍粉色，每一个都让你流口水，可以让你在家10几块钱就能满足爆爆猪自由。你去夜市呀，去奶茶店呀，你花2块钱3块钱就给你那么一丢丢的一小杯，这个的话真的可以让你爆爆猪自由。夏天的话放在冰箱里面做个水果捞呀，做个果茶呀，做个那个奶昔呀，都可以，巨好吃。你去夜市或者去哪看看，真的卖的不便宜，巨好吃，就是清甜的，还可脆了里面。给你们看看我们家的百香果子干子质量有多好哈，看看百香果子干子的质量有多好，好不好？公主们，百香果子干子不管是袋装的还是瓶装的，现在都有活动，1斤便宜1块钱，2斤便宜2块钱，5斤便宜5块。白色的雪碧依然是白色的，百香果子干子的质量绝的，都是人工挑选出。还是那句话，只要你们爱吃，哥哥给你们保证质量。看这干子，干干又净净。
姑娘们，给你们推荐一个双拼甜糯糯，我也没吃过哈，我这是第一次吃，我也尝一尝这个双拼甜糯糯是个什么口感。我先尝，哎，好吃我再给你们发出来，不好吃就不发哈。看着有点像纯甜糯糯的口感，对，将气发火，看着像纯甜糯糯，但是每一个籽也不能说所有的籽都带果衣哈，这一些黑一点的籽是没带果衣的，发黄一点的籽是带着果衣的，尝尝哈。籽很嫩，很好嚼。发黑这一些的话要偏硬一点点，但是统一嚼起来，这一口下去，我觉得是嫩的，8甜2酸。